这个杀手接到组织任务，刺杀目标竟然是自己，下一秒他便在自己脑门上来了一枪，把一旁的学友哥吓出了表情包。这就是上世纪90年代香港地下杀手组织的现状。当街枪杀杀马特，拿着喷子堵着电梯内的大佬，开车扫射杂货铺的小弟，很是威风。他们拿人钱财替人消灾，整个香港秩序动荡不安。随着地下组织日益猖獗，甚至引起了国际刑警的注意，杀手组织为此开启了反围剿活动，派出组织里最得力的两员大将月哥和汉哥。接到命令的二人乔装打扮为道路上的交警，在国际刑警出机场的路上选择伏击截杀。月哥佯装摔倒，走上前查看情况的外国佬直接就领了盒饭，另一边的汉哥也拿起冲锋枪突突了起来。面对二人的前后夹击，警车内的人很快便命丧黄泉，唯一幸存的女刑警翻坐到了驾驶位夺车而逃。训练有素的二人自然不会让他们逃脱，于是便骑车追了上去。汉哥直接掏出一个手雷，径直从破裂的车窗扔进了驾驶后座。嗅觉灵敏的女刑警闻到了危险的气息，直接选择弃车而逃。车上的老外因为铜锁没打开，直接与警车一起化为了灰烬。月哥也不耽搁，拿出冲锋枪就是一阵乱扫，可女刑警走位妖娆，竟无一颗子弹打中。不甘心的月哥准备近距离补枪，可却被女刑警用木棍打了个措手不及，随后又是一脚踹飞了月哥的头盔。女刑警也因此看清了他的模样。就在此时，当地警局也出动了支援部队，汉哥见势不妙，只好带上月哥撤离了事发现场。夜晚，月哥二人来到了洗浴中心放松，白天的挫败感让月哥怀疑起了自己的能力，年老力衰的他反应已经大不如前，于是便在心中有了金盆洗手的想法。如果不是你啊，我已经栽在那个女的手里了。记得10年前第一次杀人的时候，你说过干我们这行的命像在刀尖上，连命都可以不在乎，其他的还算得了什么。另一边，杀手组织的老板地中海正在品酒。这杯酒是谁倒给我的？是我，请问怎么了？为什么酒杯上有手指印？一向谨慎的地中海生怕被人投毒致死，所以他对这些细节也如此严苛。没多久，月哥二人来到屋内，地中海也将暗杀国际刑警的酬金交到二人手中，顺便介绍了一名组织的新成员阿善。给你介绍，汉哥、月哥。汉哥、月哥，他的情形正合我们公司的要求，打过越战，够狠有经验，而且他家里的人全都死光了。在介绍完阿善背景后，地中海便希望汉哥以后带带他。就这样，汉哥身边便有了阿善这个新人伙伴。第二天，汉哥便带着他来完成一个简单的任务，将照片上的二人活捉回去。没多久，目标人物便出现在二人视野里。汉哥一个眼神过去，阿善便只身一人下了车。可初出茅庐的阿善自然无法搞定，被一个女人和小孩折磨得团团转。好在汉哥及时出马，抓住小女孩，随后他更是举枪打死了女人，这才算完成了任务。回程路上，小女孩的嚷嚷声让阿善很不耐烦，汉哥则教育他道：“你现在凶什么凶啊？两个大活人都抓不着，你怎么去杀人呢？”“忘了这么说，杀人太容易了，如果不是警察碍手碍脚的，我早就摆平了。你用枪指着那小女孩，你怕那女人不跟你走啊？没有脑子卖屁股去吧。”画面一转，帮派老板地中海正与两位元老吃饭，此时汉哥也带着阿善进到屋内，在地中海的招呼下就了座，随即他便问到之前交代的事有没有办妥。汉哥点头示意任务顺利。此时地中海转头给阿彪说道：“阿彪，我想请你去杀一个人。”接过资料的阿彪本想拒绝，可地中海却执意让他去执行，无奈之下阿彪只好翻开任务文件。可让他没想到的是，暗杀目标正是自己。老板，这个人可以杀，可是他家里的人是无辜的，希望你放过他们。没过多久，汉哥和阿善抓回来的女孩被带进了房间，原来他们便是阿彪的家人。看来地中海是决定赶尽杀绝了。于是月哥在老板的示意下，很是不忍地结束了女孩的生命。夜晚，汉哥带着阿善来到昂贵的洗浴中心洗澡，没见过世面的阿善一个深水炸弹便跳入了水里，惹得泡澡的胖子三人很是不满。你下了，溅到我大哥一身，知不知道？喂，胖子，这里是浴池，怎么你怕水啊？回家用毛巾擦擦就行了。妈的，你这什么话？你讲不讲理啊？你他妈个死乡下人！你说谁啊？我说的就是你。妈的死胖子，这套人家叫我乡下人呢，有种你再叫一次。在一番口角吵闹后，还是汉哥及时制止了他，才没有惹出事端。可没想到的是，两人的恩怨还没完，都选中3号技师阿兰的他们又一次发生了争吵。啊，又是你这乡下人。哎，九哥，
妈的，你个臭小子啊，你替他加两节算得了什么？告诉你，这点钱还不够还我利息的呢。一旁的阿善本就看九哥不顺眼，于是便大义凛然地帮阿兰说话。他到底该给你多少钱啊，死胖子？钱什么了不起啊？他欠的钱啊，找我好了。欠他多少？3万。本想装一次大款的他却被惊掉了下巴，气氛烘托到这个份上了，只能硬着头皮还了。不一会，回到车上的汉哥询问阿善洗澡按摩怎么能花3万块时，阿兰走了出来，驾驶座的汉哥瞬间秒懂，原来是这么回事啊，没全烧糊涂。哎，看清楚，是不是像钻石的？好。之后，阿善带着阿兰坐上了计程车，但也没有告知司机下车地点。瞎晃悠了几圈后，司机实在不耐烦了，于是便询问二人去处，可二人也不作答。此时的阿兰误以为阿善有什么非分之想，随即更是从包里拿出一盒001。小姐，什么意思？哼，你们男人花了几万块钱就是为了坐车兜风啊？说的是什么？我刚才花几万块钱就只是为了泡你，值得吗？你真以为你像钻石啊？这位先生说的也有道理。闭嘴！被扇之后的阿善很是恼怒，给司机付过车费后的他径直走下了车。正当他后悔没泡到妞时，阿兰却乘计程车返回。一个人在这喝闷酒，要不要人陪啊？好啊，上哪儿？画面一转，潇洒一夜的阿善与汉哥出警。汉哥告诉他，此次任务便是干掉一个名叫贵哥的社会人。上楼的他迅速与接头人联络，接头人会给他枪干掉贵哥。出发的阿善本是信心满满的来到二楼，却发现接头人早已被贵哥挟持并出卖了他们的行动计划。就这样，阿善和接头人都被吊绑在了仓库，而接头人也率先领了盒饭。危急关头，汉哥手拿冲锋枪闯入了仓库，一阵突突直接干翻了一大半小弟。负伤的贵哥见形势不对，也选择了逃跑。此时被松绑的阿善连忙捡起地上的手枪追了上去。很快，他追上了刚刚嚣张跋扈的贵哥，连开数枪后便完成了刺杀任务。被汉哥带回家的他还是一副惊魂未定的样子，随即汉哥安慰他道：“那个家伙已经让你摆平了，还紧张什么劲儿啊？记住，干我们这行的，不是你死就是我活，不能讲感情。”话音刚落，老板地中海也来到了房间，将任务的酬金交到了他们手中。拿着丰厚的酬金，阿善眼睛都看直了。一旁的地中海说道：“有了钱，跟汉哥学学怎么享受吧。”随后的日子里，阿善跟着汉哥越混越好，高质量地完成了不少暗杀任务，自此摇身一变成为了组织内的新晋红人。这一天，老板地中海召集了组织最得力的三位杀手，而这次的任务便是刺杀一名黑势力大佬。这个人叫危机混，平常身边都有保镖的，不大容易下手。不过他明天在西贡白沙湾举行一个派对，这是一个好机会。正当三人在为任务的简单而沾沾自喜时，殊不知这次任务将彻底改变三人的命运。夜晚，月哥驾车回家，途中一不小心撞倒了一名路人。正当他上前查看之际，女人却掏枪指着了他，原来是片头出现的女刑警，如法炮制地降服了月哥。作为职业杀手的月哥自然也不会束手就擒，用车门撞倒女人的同时，一脚踢掉了他的配枪。可年老力衰的月哥在拳脚上已经力不从心，没几回合便被女刑警打趴在地，甚是狼狈。被带到天台上的他更是被女刑警威胁合作，高傲的月哥自然不屑干出卖兄弟的事，可女刑警却说出了一个让他不得不接受的理由。可是有一件事连你老板都不知道，你有个亲生女儿，她的名字叫小山，是不是？回想起之前阿彪女儿被当场杀害的场景，月哥不由得担心了起来。危险？我长这么大就不知道什么叫危险？我要知道是谁想要我的命。这个男人迈着六亲不认的步伐现身勇士派对，可殊不知却已经成为了汉哥三人的盘中餐。伪装在快艇上的阿善负责掩护撤离，汉哥则身穿鱼人装来到高位处观察，而负责主要刺杀任务的月哥扮成了适应生，准备近点狙杀。可就在月哥向目标人物缓缓逼近时，却不小心被路人撞掉了手中的冰桶，藏匿的手枪也随即暴露，而早有防备的警察也站了出来。不等月哥开枪还击，女警直接一枪打中了他的肩膀。听闻枪声的汉哥见状也不由得掏枪射击，制造混乱。码头的阿善也端起了M4上前支援。负伤的月哥来到海边，准备跳河跑路的他却被女警连开数枪后掉入了海里。好在阿善脑袋机灵，开着快艇前来接应，带上汉哥后逃了出来。回到别墅内，地中海询问起了事情的缘由，行事一贯谨慎的他认为此事必有猫腻，老牌杀手的月哥不会出现如此低级的失误，并且自己办公室的电脑也被人动过手脚，于是他命汉哥前去调查，务必找回月哥的尸体。镜头一转，
汉哥孤身一人来到洗浴中心泡澡，脑海中不断复盘着今日的场景，他也不免怀疑起了月哥的忠心。果然月哥只是诈死，此时的他正与自己的私生女小山享受着家的温馨。可没多久，汉哥却找上了门来。在支开了女儿小山后，二人来到了屋顶天台。此时月哥说道：你想怎么样解决？不是我想怎么解决，而是你叫我怎么办。你曾经说过在杀我之前会还我一条命。好，我现在就还给你。而此时的月哥也没忍心下手，毕竟这么多年的兄弟情还是真的。你为什么不杀我？是你叫我的，老板吩咐的事不可以不做，我做了，不过我的枪法不准。可不料汉哥的心慈手软早已被地中海识破，于是他便派出另一波杀手赶到了现场狙击目标。而月哥也在这关键的时刻选择了自我牺牲，身中数枪的他在生命最后时刻恳求了汉哥照顾他的女儿，于是汉哥便带上了小山逃命。可阿善却在半路杀出，原来阿善也是奉老板之命前来狙杀月哥父女。看着挡在小山跟前的汉哥，阿善却说道：汉哥，把他也杀了算了。不行，你开枪吧，你杀我了。杀人赚钱，过舒服的日子全是你教我的，你现在一句不行，我前途就完了。今天杀了月哥，明天就可以杀你。我没背叛老板啊。月哥是为了他的女儿，你也有个小兰。就在阿善眼神闪过一丝犹豫时，汉哥抓住机会控制住了阿善，让小山有了逃跑的时间。可不料他仍旧惨死在其他杀手的枪下。汉哥因为能完成兄弟遗愿十分恼怒，夺过阿善手中的手枪后对着杀手就是一阵突突，相当勇猛。可奈何寡不敌众，躲在角落的小弟一枪打中了汉哥的肩膀。就在小弟欲要上前补枪时，却被倒地的汉哥率先击毙。而地中海这边也留了后手，派出小弟抓住了阿善的女友阿兰。可在回城的途中，小弟却因手枪走火误杀了人质阿兰。得知此事的地中海很是愤怒，暴揍了办事不力的手下。此时阿善打来电话询问了他阿兰的行踪。在这里。老板，你看你电话号码。他现在没有空啊。老板，阿善，你回来就可以看见他了。听着老板的口气，阿善心中已有了答案。在购买了一些医用药品后，便回到了汉哥的藏身处。在简单的处理了汉哥伤口后，二人便开始了筹划复仇计划。次日，阿善谎称抓住了汉哥，想要和地中海见面详谈。嗅觉灵敏的二人在来到约定地点后，感觉到了危险气息。跟在二人身后的地中海更是以扔掉眼镜为令，包围了整个建筑。随着大门紧闭，杀手纷纷现身，屋内的阿善二人连忙寻找掩体，随后更是掏出手枪开始还击。很快，阿善便被杀手逼上了楼顶，再用竹竿抵住天台门后，他选择纵身一跃，跳入了底楼的泳池内。而下楼的杀手却被埋伏的汉哥偷袭，三下五除二便解决掉了。另一边，泳池内的阿善正欲上岸，可此时地中海早已等候他多时。为什么你们不早点通知一声？你们全是我教出来的，怎么骗得了我呢？阿兰呢？不关他的事，你放了他。你想见阿兰？好，我送你去见他。就在危机时刻，汉哥一个跳跃欲要扑倒地中海，可后者却转身给了他两枪。此时阿善也趁机将他拉入了水中，随后便上前查看了汉哥的伤势。在确认汉哥无大碍后，阿善便冲向了泳池边，与地中海展开殊死搏斗。可地中海的实力却不容小觑，以一敌二也不落半点下风。情急之中，汉哥用绳子勒住了地中海的脖子，而地中海反手一刀插在了汉哥身上。忍着剧痛仍未松手的汉哥拿起厨房的点火器点燃了煤气罐，随后一声爆炸，整个建筑的底楼瞬间化成了灰烬。此时阿善因为主角光环幸免于难，他捡起汉哥临时前递来的水果刀，朝奄奄一息的地中海走去。阿善，来呀。老板，来了。